现代人啊，就是也蛮注重，越来越注重养生了。那有没有什么样咳嗽的食疗可以介绍呢？咳嗽的话冰糖萝卜或是我们也常常用水梨冰糖水梨我们就是用白萝卜1条或是水梨1个那用冰糖15公克再加上蜂蜜适量那这个时候我们用白萝卜洗净，看你是要把它切成差不多5公分高的一个小块，或者是说要在萝卜或是水梨上面挖洞那再把这个冰糖放到洞里面，但是重点就是说你要放在蒸锅或者是电锅如果是蒸锅的话，就是你里面不要加水，是然后如果是电锅的话，你外面只要加1杯水就好了里面一样不要加水。那这样子它慢慢冰糖就会融化然后呢，等到它都已经熟了之后呢，我们再淋上一点点的适量的蜂蜜，那时候水梨或是萝卜就可以跟这个汤汁一起来吃那这个就起到一个就是说可以帮助我们，因为萝卜跟水梨它本身有一点点清凉润肺的一个效果，就是说可以帮助我们把这个炎症呢稍微给它压制一下，那也会让这个我们的肺部的水分会增加，那水分增加，痰就比较容易被排出来所以说这是一个比较简单，而且口感也很好。是哇，看到这个上来就觉得好好吃哦！一是我第一次吃到萝卜冰糖以前爸爸都是弄那个水梨冰糖，而且没加蜂蜜。为什么要加蜂蜜呢？因为蜂蜜有这个润肺的效果，而且它也有一点点消炎的效果。所以就是最后再淋上去就好。对，你是来试吃一下，真的是很漂亮，看起来就非常可口。如果是小朋友，他会引起他吃的这个兴趣。对啊，他一定觉得哇，今天的点心实在是太好了。跟我们平常吃的萝卜完全那个口感不太一样，跟煮咸的差很多呢。对啊，就还蛮爽口的。对，还蛮像吃水果的感觉。我以为咳嗽的人不能吃甜，那反而我们会加冰糖跟蜂蜜。因为冰糖跟蜂蜜它本身有滋润的作用。那如果说你是就是说比较属于风寒型的咳嗽，那的确是不能吃太甜因为甜的东西比较会让我们的这个气管呢就是有时候会让病菌呢就更容易滋生因为它更有营养嘛。是。但是如果说是这种比较干燥的那就可以用这样比较滋润型的。那因为我们加的是一点点，你当然不能加太多了解了解。是啊，我在网络上有看到一个讯息，我觉得很怀疑。他说喝咖啡可以有助缓解咳嗽，是真的吗？这个就是要牵涉到说我们的病程咖啡在你刚开始风寒型的咳嗽的时候，因为即使是风寒型咳嗽，因为病程的不同，刚开始是风寒，它会遇久会化热所以我们看刚开始可能你是白痰，然后慢慢就会变成黄痰。那咖啡在你是白痰的时候，它是有一点点的效果因为咖啡本身它里面有个黄嘌呤它也叫做 lecithin 那它是一个我们一个气管扩张剂，叫做 aminophylline 的一个衍生物所以你喝下去呢，而且我们喝咖啡大部分也是喝热热的吧那你喝热热的时候，它也是有一个扩张气管的作用那所以因为扩张气管呢你的痰就比较容易清得出来。风寒的咳嗽，只要它已经有预热了，就是已经身体已经有发炎的症状，这个时候就不能再喝咖啡。那风热咳嗽那就更不用讲那风燥咳嗽也是不行所以只能在风寒咳嗽的初期的阶段可能有一点点的效果，那后面可能就不建议。所以也不能喝冰冷的水咯。完全不行，不管是风热还是风燥都不行，因为咳嗽本身它就是我们气管有分泌物，必须要把它排出来。即使是风燥的咳嗽，它也不是没有分泌物，它只是因为气管整个很干燥，很多分泌物在比较深的地方，所以你如果说吃了这种冰凉的饮品或者是食材的话，那你整个气管就会收缩那收缩痰就不容易排出来酝酿成肺炎。